大家好，我是乔工。今天的主角呢是博世 GCM 18伏杠305 GDC 斜切锯2电一冲套装官方售价过万元，算得上是工业艺术品了。这台机器呢是博世最新 ByTop 无刷工具系列中的一款，中文名叫做特霸系列。这个系列呢是采用了更加先进的大功率直流无刷电机，可以发挥出插电工具的功率。官方说呢是能达到2000瓦左右的功率。设计目的呢就是为了摆脱有限的束缚，能在任何工作场所都能自由的使用电动工具，但是呢也能同时拥有交流电工具相同或者更高的性能。那发挥特霸系列工具的超强性能，必须搭配博世安和超能锂电池，使用8安时或者12安时的容量。这2个大容量锂电池呢，和以往的18伏工具全部兼容，这个是必须好评的，因为我们不用换平台了。而以往的小容量锂电池也能用在特霸系列的工具上，只不过性能没有办法和安和高能锂电池相媲美。那回到这台斜切锯本身啊，最吸引的是这个机械臂，但是这个不仅仅是酷啊，其实精度也蛮高的，而且在实验室进行过50万次的拉伸测试，是免维护的，非常贴心。整机收纳起来的尺寸大概是76公分乘以49公分乘以49公分，重量大概是28公斤，还是非常有分量的。那可以购入博世的 GTA 2500 Compact 斜切锯的支架搭配使用，也可以放在桌子上啊。因为这个机械臂的独特设计，靠墙使用也是完全无压力的，这个也是必须好评的。最大切割高度12厘米，已经达到了锯片的极限，利用率是非常高的。此时的锯切宽度大概是20厘米。斜切时上拉前部扳手解锁即可实现左侧45度斜切，而旋拧右侧的旋钮即可快速精准实现左右双侧45度或47度斜切。操作简单，不用像传统斜切锯那样到机器的尾部进行操作解锁。而斜切时呢，可以把活动靠山挡板拆下来，防止机头啊、电池啊等部位磕碰。而活动挡板上系有一根钢丝，防止挡板经常拆卸导致丢失。我用铝合金分别进行了45度、22.5度2个角度的斜切测试。那经过简单的测量和拼接，目测呢精度上还是对得起售价的。活动挡板轨道里边有润滑质，推拉十分顺畅，甚至有一种舒适的阻尼感。但是呢，帅不过3秒，切割时免不了沾上很多木屑。同样有这种阻尼感的还有延长台面。拉伸后台面最长可以达到1.1米，同时呢，锁定旋钮是半隐藏式的，操作便捷，美观度也很高。台面是全铸铝的，很厚实。其实不仅台面，整机所有的裸露部件，除了一些螺丝啊、指针啊、锯片外，全部都是铸铝材质。而指针、螺丝也都有防锈漆或镀层，可以说整机都完全没有生锈的担忧。原装锯片12英寸，也就是305毫米的直径，60尺的设计呢，主攻木材。博世意大利工厂生产，原装进口，表面覆盖了专业的防腐涂层和延长寿命并降低噪音的伸缩缝，高级感是满满的。单片售价约合人民币580块钱。如果要进行铝合金切割呢，需要更换为更高尺寸的多功能锯片。拆卸更换锯片时，按压右侧主轴锁定，拧动免工具大旋钮，顺时针旋转即可取下锯片。附赠的这个内六角扳手固定设计细节感也是非常强的，孔位啊加卡槽加卡簧3位一体，快捷牢靠美观。整机90%以上的螺丝拆卸安装啊都可以用它来进行完成。开关呢是双重安全设计，值得一提的是，这个设计同时考虑了左右利手2种人群，也就是说用左手使用起来也非常舒适，完全不比右手的体验差。切割时呢，右侧有 LED 的照明，同时呢有双激光线的辅助，亮度非常高，精度也很高。定身设置也非常简单方便，临时不需要定身时呢，只需要把挡板推开就可以了。集成口是下探的，可以最大程度的收集溅射的木屑。同时呢，左侧顶部的出尘口可以170度调节，能匹配博世吸尘器的 Click and Clean 接口系统啊，实测集尘效果还是非常出众的。安装上去之后，我就再也没有拔下来过。但是呢，在切割较大工件时，集尘效果就比较一般了。这个呢，也是多数斜切锯的一个弱项。机头右侧的这颗电机就是定制的 ByTop 无刷电机，满功率运行相当于2000瓦的220伏斜切锯，性能是非常足的。而且呢，相对于交流电斜切锯，噪音要更小。不过呢，要想体验这么卓越的性能，最好还是搭配博世最新的8安时或者12安时容量的安和高能锂电池，能同时保障它的一个性能，也能保障一个续航。后边我们进行测试。机器呢启动是有软启动保护的，同时也有2秒的快速刹停设计，安全功能也是非常到位的。
值得注意的是，这台工具呢还有一个小小的显示屏，设计也是非常有意思的。背光是绿色的，代表机器是状态正常；那变成黄色就是异常警示，如果变成红色这个时候就是异常停机了。还有一个温度图标，温度过高时会亮起，还有电量显示。下方的一个按钮可以调节转速档位，有3档和一个节能档位。1档转速3000转每分钟，适合加工铝材；2档的默认3500转每分钟，适合加工塑料；3档转速4000转每分钟，针对于木材。节能档位实测转速是2500转每分钟。小屏幕左下角的这个图标代表呢，这台机器可以跟手机蓝牙进行连接，这是这台机器的一个特色。打开手机 APP 选择我的工具，并选中这台机器，按下机身的档位键即可连接成功。APP 上可以在3100转到4000转之间调节这个机器的2档或3档转速也可以调节 LED 照明和激光辅助线的延时时间，最长99秒，也可以调节背光的亮度和延时时间。同时呢，也会记录机器的异常状态，以供后续的查询分析比如这个误启动保护、高温保护、过载保护等等。实测环节，我们用10公分乘以8公分的张子松木方做测试，12安时电池呢，总计完成了313次的切断，平均每分钟切断24次。整个过程中没有出现过过载保护或者过温保护，工作状态是非常稳定的。看来呢，这个工作对他来说还是轻了一点。节能档位据说是可以提升20%左右的续航，但实测呢会限制输出。测试过程中出现了多次的过载保护，所以我们就没有继续测试。不过呢，这点测试呢肯定不过瘾。我用电流表监控了作业时的电池输出电流，最高达到了惊人的123安。我甚至担心我这个4平方的电源线扛不住这么大的电流。不过好在切割用时是比较短的，似乎也没有什么异常。那这个时候的功率大概是2128瓦。同时呢，我也换用了8安时电池进行了测试。从3次切断的功率记录来看，峰值功率是略有下降的，但作业时平均功率也有1800瓦左右。不过看电压数据，大家会发现使用12安时电池压降会更少一些，也就意味着虽然8安时电池能够使这台机器正常作业，但使用12安时效果肯定会更好一些。好了，测试完成。那么这样一台做工用料顶级性能也是顶级，设计感也是满满的一台斜具，就算介绍完成了。只不过这个5位数的售价相当奢侈，虽然说一分价钱一分货，但确实让人比较肉疼。可能还是我太穷了吧。不过呢，一般木工作业也没有必要用锂电的斜具如果对这个机械臂是情有独钟的话，大家其实也可以考虑插电版的。型号是 GCM 12 GDL， 应该是这个型号，价格呢会更加便宜一些。好了，我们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下期再见，拜拜。